佛学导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。恭诵济公佛佛救世真经第一遍。济世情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之，灾消贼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玄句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映道现成，青红运疑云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日来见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。有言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止于至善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中，二六十首一，武器朝野，于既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硕师点化脱苦知，谁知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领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。运运开来万泰灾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事明天下通。古今水无错，过物但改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世荣即公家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人。奉行真经脱苦人，心诚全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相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彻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七邪除废是安宁，无路田园亨利贞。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佛经，光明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法念，王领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贼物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子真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且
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石刻所，一刻再刻三刻四刻五刻六刻七刻八刻九刻十刻所。恭诵济公佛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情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应吃，斋消劫持大道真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88圣玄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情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草开妙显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迎到县城，青红映于云，阳光普照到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日来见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点有。未闻真经说因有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影。止于至善离苦人，26时所依。武器招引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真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指点化脱苦知。谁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领。一切灾殃化作成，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。应开泰万象灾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虽无过无错，过无但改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鞠躬讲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人，真诚前拜颂，消灾解厄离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除，解却内不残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无路前言亨利真，诵此佛经，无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光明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灵化，亡灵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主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
为救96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读诵此经，奉上神州，确保而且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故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保佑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难济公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佛时刻所。一扣再扣三扣四扣六扣七扣八扣九扣10扣手。来，各位请慈悲，麻烦将麦克风先关掉哦。感谢慈悲。王领任还有右勺，要麻烦把麦克风先关掉，谢谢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鞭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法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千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鞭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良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往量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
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爱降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非凡，弟子赵长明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旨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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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领任执掌、各位全贤，大家晚安。佛学导读到此，感恩。感谢辉煌领任导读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领任慈悲啊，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姜老师慈悲，感恩组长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护领任晚安哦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姜老师晚安，前贤晚安，雅欣前贤晚安，朱前贤晚安，沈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哦。